欢迎收听老衲要还俗第212章梦非梦。不知道啊，我再试一试，希望不是我想的那个结果。卢卡说完重新送病毒，准备再次入侵，结果顺利入侵成功。方正正吃饭呢，手机微微震动，这是有消息来了。然后拿起了手机，发现又红屏了，不耐烦地回复道，贫僧正在用斋，有事稍后再说。他说他在吃饭，没空搭理咱们呢。卢卡看完之后顿时就火了，史密斯也是义愤填膺地道，这事儿不能忍，黑他，我要让他后悔，我要让他哭鼻子，跪下叫爸爸。卢卡一边说着，一边飞快地动手，给方正留言道，你会哭的，你一切都会被我删掉，你将无法做任何的操作，眼睁睁地看着你的手机完蛋吧。卢卡一串代码顺利地扔过去，就差最后的执行命令了，不过卢卡没有点下去，他想看看对方求饶的样子，否则他不甘心呐。卢卡自信满满的道，这可是我的杀手锏了，他完了。正在吃饭的方正感觉手机震动，看看桌子上的内容，眉头一皱，又是那个红色的屏幕，而且说的还挺吓人的。方正随意的点了右下角的黑叉，瞬间关闭，然后继续吃饭。卢卡等了半天，对方竟然没有反应，肺叶都快要欺诈了，拿起桌上的可乐狠狠地喝了一口道，看来我必须动真格的了，我要让他后悔去吧。卢卡正要执行命令，结果屏幕上终于有动静了。方正不急不缓地回了一句，施主，骗人是要下割舌地狱的。阿弥陀佛，善哉善哉，这个游戏一点也不好玩。卢卡的可乐全喷了，怒骂道，这混蛋竟然说我在骗他，你去死吧。说完卢卡点击执行，下一刻，警告警告，现在发现病毒入侵，警告警告。卢卡看着突然红屏的电脑，然后电脑瞬间就失去了活力，最后啪的一声红屏了，屏幕上出现了一个黑色的怪脸蝙蝠。怎么回事啊，啊，我的上帝呀，这究竟是怎么回事啊，这是我自己的病毒啊。卢卡抓着头大叫，他真的要疯了。边上的史密斯也傻眼了，道，卢卡呀，你要出名了，世界顶级黑客放病毒把自己黑了啊，电脑都废了，牛逼。混蛋啊，史密斯，我做了什么你还不知道吗？该死的，我们遇到高手了。卢卡咆哮道。史密斯道，嗨，的确是遇到高手了，那你想怎么办呢？找找大威他们，我要报仇，这件事绝对不能就这么算了，我要让他边转边转。卢卡咆哮道，算了吧，卢卡，你也看到对方的手机，还不值钱了。卢卡入侵方正的手机后啊，就搜索了方正手机的品牌，他的系统自动提供了华夏区的售价，1000多块，折合成美元才100多美元。笨蛋，他的不值钱，我的电脑值钱呢，10000欧元呢，还有那么多的资料，我要疯了。Oh my god！ 卢卡砰砰地砸着桌子，显然是气坏了。卢卡道，史密斯，这回你得帮我，你帮我黑他。史密斯果断地摇头，哼哼，不干，你的杀手锏我现在都没能破解，对方却秒破了，你是个高手，他也是个高手，我不想也被炸了机器。卢卡呀，你还是联系大威吧，我们应该开个会了。也只能这样了。
卢卡气急败坏地道。而此时此刻，方正并不知道有人因为他快要疯了。方正收拾好碗筷就去佛堂念经去了。至于猴子嘛，去了前院一看，又有落叶了，无奈的只能继续扫落叶了。独狼坐在门口，松鼠却不知所踪。一天就这么过去了，宁静祥和。入夜，方正拿起了手机，随便翻了翻新闻的页面，结果发现头条竟然被红字标注了。勒索病毒迅速扩散，并且升级，开始入侵手机，目前有37万人中招，安全专家建议少上网。方正是两眼一翻，这是啥专家呀？是哪个专的呀？专家呀？不过方正还是好奇的点了进去。第一个页面啊，赫然是他熟悉的界面，红色的界面，如此的惹眼呐、尤其是第一句不认识的英文，竟然无比的相似。啊，贫僧不会真的中病毒了吧？方正吓了一跳，不过再往下看，顿时笑了。摇了摇头道，哼，果然呢，我遇到了是一个骗子，别人中毒都会被锁机锁文件，你看我这貌似一切都能正常的运行。想到此，方正没把这事儿当回事。就在这时，方云静回信息了，方正法师，能问你一个问题吗？方云静问，方正回道，当然可以。法师，那天我梦里的真的是你吗？这个困惑呀，困惑了方云静很久了。真的有人可以千里入梦吗？这不大可能吧。方正想了想回道，梦非梦，真幻变幻莫测。施主认为是真的，那就是真的。施主认为是假的，那就是假的。重点是施主悟到了什么，那才是真实存在的。方云静躺在床上看着这段话，眼神有点恍惚。亦非梦，真幻变幻莫测，我悟到的就是真实的吗？那我悟到的怕是他也想不到是什么吧。说到这里，方云静脸上多了一丝古怪的神采。方云静翻了个身问道，方丈法师，这个世界上真的有佛吗？我怎么感觉你那么神呢？人真的能学会神通？方丈想了想回道，施主，你口中的佛是什么佛呀？贫僧认为世人心中都有佛性，人人都可以成佛，只要心中向善便是佛。佛本无常，佛即无处不在，为善而已。至于神通，飞机飞天，潜艇入水，在过去人眼中也是神通，贫僧只是比施主懂得多一点点而已。方云静看着方正打的话若有所悟，正要继续问，马娟进来了，喊方云静出去聚餐，方云静只好放弃了。方正见方云静有事要离开，也就收起了手机。左右无事，方正带着猴子、独狼、松鼠出了一指寺，在山上散步去了，悠然自得呀。然而有人却要疯了，大卫，你这个忙一定要帮我呀。卢卡打电话道，卢卡呀，这个忙我可以帮你，不过现在不行，我刚入侵了三甲医院，这可是大鱼，等我拿到钱再帮你收拾那个所谓的华夏高手。大卫道。本集播讲完毕。